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收看这个今天的人妻的 Talk。我们今天要聊什么呢？要来聊手机谍对谍。罗志祥的前女友周扬青啊，今天上演了前女友的复仇。哇塞，居然有两只手机，一只看起来很完美，没有任何奇怪的通联记录，但是其实还有另外一只手机。那今天就要来聊一聊。那今天我们先来介绍这个来宾哦，就是资深美女人妻郭玉琴。我们来欢迎玉琴。Hello， 大家好。还有一位，这个放在后面啊，很重要，这个资深中的资深人林姿佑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姿佑。那我们现在就要来讲今天的主题了。周扬青呢，他之前有说他自己不会搞小动作，这个动作一搞，哇塞，还真的很大。我觉得以周扬青的角度来讲，一个女人哦，然后就是她可能跟着这个男生，然后深爱这个男生，其实也长达9年的那一段时间。很久。我如果只是一次两次，我觉得可能没有那么的伤。那重点我在猜，他今天会去看他的手机，一定有很多的迹象。我个人是觉得要查，真的要查。我们会想到要看你的手机的时候，第一除了好奇，一定这中间平常的相处，你可能讲话隐隐约约啊，或者在他面前很多话不能讲啊，或者你在一些小细节上已经让女生不舒服了。所以女生才会想到说你有事情瞒着我，女人的第六感哦是非常非常准的。我觉得是看状况，像其实结婚之后，尤其是有小朋友，其实我就不太查手机了。但一旦如果就像姿佑讲的，我想要看手机，我想要查你手机，那不得了了，那就是已经做了最坏打算了。我老公就是去吃饭，然后他就跟我说他跟的是另外一个人吃饭哦，然后呢没多久呢他们又去一个礼拜吃3次饭，我就觉得很妙，为什么这个礼拜忽然这么多饭局。我就把手机滑开来看，那就会有对话嘛。那其实以我这么聪明睿智，忽然交叉比对之后，我就知道哦，我就大概知道是谁约他去。那我比如说第一次吃饭没事，第二次吃饭我就当作不知道，第三次吃饭我就会说哎，我滑手机看 FB谁谁谁，哎，他好像那天也去吃饭呢，你们是同一托吗？那我老公说，哎，对啊，同一托啊。我跟你讲哦，通常我老公这个时候他就不敢讲谎话了，因为他知道我已经出手了。男人有时候哈，你就是给他要修理他的时候，提点他一下，他其实知道你在怕的时候，他其实是会有一点小心的。我真的就抓到是他。我老公其实虽然没有长得很帅，可是他就是那个反应很快，他就是那个很幽默的个性，会有一些小女生就会觉得哇，你好好玩哦。那一次我记得就是因为电话这件事情，手机突然简讯有了之后呢，电话就响了，然后响了之后呢，他大概就跑进去房间接，然后接没多久他就挂掉了，然后我就说哎，谁打来啊？他说哦，没有，打错了。我那时候第六感我也超准，我也不看手机哦，我不看手机，我直接把他叫到书房。那我老公那种人就是你只要一跟他讲要摊牌，他真的什么都摊给你。然后我就直接打给那个小女生，我说哎，请问是某某某吗？然后说他也听到，他吓一跳，就开始讲话结巴的这样子。他说哦，没有，因为我知道那个是什么歌，然后他要去成品，然后因为刚好我也有一些那个问题想要请教他这样子。然后我说哦，那以后不要在礼拜天可以吗？因为你知道礼拜六礼拜天是他跟家人啊，他的家人是我不是你。然后那女生哦，好，我知道我知道我知道，之后就再也没有奇怪的电话了。男生有时候在晕的时候他不见得有什么，他也不敢有什么，因为他知道那个代价是很大。我觉得这是一个态度问题，如果他对这个婚姻是有态度的，我觉得很多事情以老婆跟夫妻的一个沟通上来讲，就比较没有那么麻烦事，反而这些看看手机、查查行踪，这是一个生活情趣。好，非常谢谢这个资深美丽人妻的分享，祝福收看本期，今天大家都是家庭圆满、和乐无小三。Vegan Talk 就聊到这边喽，我们下次见，拜拜，拜拜。